大棒骨冷水下锅，加葱姜料酒，焯水后捞出冲洗干净，放葱姜和干辣椒。好吃的关键是加入这个大棒骨酱汁，再加入半罐啤酒，加适量清水没过大棒骨，盖小火炖一个小时，美味即成。哇，真的太香了！酱大骨这样做软烂入味，实在太好吃解馋了。